礼拜汉威请假，所以这集由我来代班，请大家多多指教。You are the man who gave them the power to destroy themselves, and the world is not prepared. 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最近上映的电影《奥本海默》带观众重新认识核弹研发的过程和战后的美国氛围。在现实世界中，原子弹之父奥本海默本人在二战结束之后开始提倡核武管制，却挡不住大国之间的核武竞赛。几十年来，各国虽然签署了一些管制条约，但随着地缘战略局势动荡不安，有核武的国家不止不肯放弃核弹，甚至持续增加核弹库存，而没有核弹的国家也开始觉得自己可能也需要几颗。这一集我们就来看看核弹发明之后出现了什么样的军备竞赛，国际之间削减核武的努力为什么难以成功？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美国秘密启动曼哈顿计划，致力研发核武，以免被德国捷足先登。And therefore, at my 10-mile position in base camp, I remember most distinctly not the light which I'd expected, not the mushroom cloud which rose and glowed exactly there described, not even the thunder from the mountains, but the raw heat of the summer sun shining on one suddenly from the dark desert illuminated 10 miles away. 1945年，美国一共制造出3枚原子弹，一颗在新墨西州试爆成功，另外2枚就是当年8月6号为了逼迫日本投降，在广岛投下的小男孩，以及3天之后在长崎投下的胖子。估计2场核爆共造成13到20万人直接死亡。长崎原爆之后不到1个星期，日本宣告投降。それで真っ黒、とにかく街がね。焼けたとかなんとかでとにかく真っ黒だったっていう記憶があるんです。だからその普通の火事の跡とかね、そんなものじゃなくて街全体がなくなってるという。为什么要在3天之内连丢2枚原子弹呢？有一说认为，日本政府在广岛原爆之后还不相信原子弹的威力有多强，美国只好再投一颗。另一个说法则是要吓阻苏联的野心。广岛原爆2天之后，苏联向日本正式宣战。美国担心苏联趁机攻占日本，于是用原子弹展示决心。康奈尔大学历史学家塞尔登说，对当时的美国而言，向苏联展示实力比结束在日本的战争更重要。There is the real possibility demonstrated by Hiroshima, demonstrated by the stopping of the Soviet Union, even slightly demonstrated by the initial attempts to make nuclear reactors. That science, in addition to its great inherent beauty, can change the world. 二战爆发前，德国就发现了原子弹的核分裂原理。如果奥本海默没有研发出核弹，纳粹可能会先掌握这项技术。奥本海默后悔吗？他没有明确表达过，但他反对再研发氢弹等等更强大的核武，也认为原子能应该受到国际管制。然而，美国和苏联在二战之后从盟友变成竞争对手，核武竞赛也持续上演。苏联在1953年试爆了第一枚有实用军事价值的氢弹，隔年美国也在马绍尔群岛的比基尼环礁试爆了1枚。苏联1961年又在北冰洋新地岛上空试爆了外号沙皇炸弹的氢弹，爆炸的量高达5700万吨黄色炸药，相当于小男孩和胖子加起来的1500多倍，是人类史上引爆过的炸弹中威力最大的一枚，而且已经刻意把威力减半了。Сейсмоволна от этого взрыва обошла земной шар 3 раза. Гриб поднялся на высоту 67 километров. Все сейсмостанции зафиксировали это испытание. Всем стало понятно, что у СССР в распоряжении находится оружие, которое в случае применения способно привести не просто к победе, а к взаимному уничтожению.
研发沙皇炸弹的苏联科学家沙卡洛夫，在试爆成功后不久，也成了禁止部分核试验的支持者。不止反对核武扩散，也大力批评洲际弹道飞弹系统，认为这会把核武竞赛提升到另一个层次。苏联在1957年成功试射了第一枚洲际弹道飞弹，开启了接下来洲际弹道飞弹与反弹道飞弹的竞赛。有了洲际弹道飞弹，丢核弹不一定要派轰炸机飞到敌国上空，按个按钮就够了。如同奥本海默，转变立场的沙卡洛夫也开始受到政府打压。1975年获得诺贝尔和平奖时，被禁止出国领奖。为了纪念他，欧洲最知名的人权奖沙卡洛夫奖就是以他命名。推动核武管制的过程十分艰辛，科学家努力呼吁之外，各地民间抗议也发挥作用，催生相关的国际条约和机构。1957年，联合国国际原子能总署成立，负责监督核能技术的应用。1968年，各国开始签署核不扩散条约。苏联在戈巴契夫上台之后走向开放，陆续和美国签了中程核飞弹条约、削减战略武器条约。1992年之后，美国和俄罗斯都没有再进行核子试爆。然而，大国之中没有谁愿意放弃核武。2017年，禁止核武器条约开始签署至今，联合国安理会的5个常任理事国，以及加拿大、澳洲、韩国、印度，甚至史上唯一遭受核武器攻击的国家日本，至今都没有加入。この人間の歴史っていうのはね、進んだり後退したりジグザグしますからね。私が生きてる間にね、核兵器が廃絶するかと問われるとね、なかなか答えられない。2019年，美国川普政府指控俄国违约开发新武器，因此单方面退出中程核飞弹条约。而俄罗斯今年3月也宣布暂停执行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美俄之间又回到没有条约约束的核武发展状态。美国科学家联盟今年3月估计，全球核弹头数量约有12500枚，将近90%由美俄两国持有。在这1万多枚核弹头当中，美俄已经部署的核弹头估计各有1670枚左右。全球尚未部署但具有作战潜力的库存核弹头也比去年还多。俄罗斯有2815枚，而美国也有超过1938枚。这项估计结果和瑞典智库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今年6月公布的报告结果差不多。瑞典报告里更值得注意的是，中国核弹头数量虽然比美俄少得多，但增加速度却最快。去年1月拥有约350枚，而今年已经增加至410枚。美国国防部去年11月公布的报告认为，到了2035年，中国拥有的核弹头可能达到1500枚。曾经同意暂停开发核武的伊朗，已经恢复制造核武原料浓缩铀。北韩这1年多来，比过去更频繁的试射飞弹。西方专家不断警告，北韩可能会恢复2018年起暂停的核子试爆。在这样的威胁之下，邻国南韩民意开始转变。去年民调显示，支持研发核武或是部署美国核武的南韩民众已经达到70%之多。南韩总统尹锡悦今年5月访美，向美国争取更多的安全保证，而美国同意增加一系列的新措施，包含让美国核潜艇超过40年来第一次部署在南韩。 한미 양국은 앞으로도 핵 협의 그룹 SSBN과 같은 전략 자산의 정례적 전개를 통해 고도화되고 있는 북한의 핵 미사일 위협에 압도적이고 결연히 대응해 나아갈 것입니다. 在诡谲多变的国际局势下，已经有核武的国家不大可能放弃核武。同时，对一些面临安全风险的国家而言，核武或许是吓阻敌人的最后手段。核武是一种必要之恶吗？也许当年的奥本海默也面临过同样的困境。I don't know if we can be trusted with such a weapon. But we have no choice. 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最后补充一个大家可能不知道的小故事：当年美国准备对日本投下第2枚原子弹的时候，
目标其实并不是长崎，而是另一座城市小仓。然而，当轰炸机飞到小仓上空，才发现云雾笼罩，看不清楚地面。当时轰炸机被要求一定要看到目标才能确保轰炸有效，因此美军在最后一刻决定放弃小仓，飞到备选目标长崎投下胖子原子弹。日文因此多了一个俗语，叫做“小仓的运气”，形容命运不可思议的安排。总之，如果有任何建议，或是对今天的主题有任何想法，想知道我们的看法，请用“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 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影片的最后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频道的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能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希望大家考虑一下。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